在这纪念面前，希望面前好好的锻炼，岁月留身边，开展得望心念。5月31日，香港推出庆祝香港回归祖国25周年主题曲《圈》。这首歌曲是由张嘉诚作曲，陈少琪填词。参与主题曲的首版演出歌手包括谭咏麟、张学友、刘德华、杨千嬅、容祖儿、梁汉文等。我和你曾同我负重望，在这机遇面前，希望面前好好的锻炼。视障女高音萧凯恩参与，一共28位香港和内地歌手齐聚一堂，一开口就饱含情感，让人听着耳朵都怀孕了。一起感受一下时代港星大合唱的氛围感吧。